今年来各自单飞的 F4 四位成员经历了各自的甘甜苦辣后，四人终于再度领会团结力量大的道理，在经纪公司的安排下再度聚首，一起拍摄了一本只在日本发行的写真集。为了配合写真集 F4 东京的主题， F4 四人在拍摄时跟随摄影师走遍了东京的各个名胜取景。四人再次一起工作心情愉快，各自对再度携手工作都有不同的感受。很久没有跟大家合作了，我觉得这一次真的感觉大家都成熟，因为以前我们很多相片都是可能会玩啊什么的，这一次好像大家都比较 pose 什么的居多，所以我觉得可以感觉到大家就是都很不一样。那你觉得两三年前的默契跟现在的默契？完全就都还没有建立啊。从以前瞎胡闹到现在还在瞎胡闹，看我震惊。看来仔仔的搞笑功力是日渐加深，而向来认真的言承旭也是近朱者赤，乘坐电梯的间隙也模仿起日本人卑躬屈膝的谦逊来。你好好哦，对吧？吴建豪看他平时默不作声酷酷的样子，但只要一听到音乐就忍不住翩翩起舞。哎呀，有点就是。看来三年没有聚首的 F4 还是江山易改本性难移。据了解，这本在日本发行的写真集原本出版商只计划发行3000本纪念版，但一上市就受到了很多日本影迷的欢迎，第一周销量已经超过60000本，出版商预计写真集的销量可冲破100000大关。娱乐在线东京报道。